泰国人好不好相处啊？在泰国，我自己有一家安防公司，今天来谈一谈我跟泰国员工的真实相处啊。我在泰国生活这么长时间，我每天零距离的接触不少泰国的本土人啊。据我所知，他们很少在公共场合喧哗，因为发脾气打架的都会让他们觉得说很丢脸。因为在泰国是一个佛教国家，出了名的微笑。不可否认的是，在这样的环境成长泰国人他的性格礼貌而且开放。有一次跟几个泰国员工一起求设备，那个空间非常小，工具很多，难免磕磕碰碰的，对吧？但整个过程中呢，他们都是互相的递个螺丝刀有一个小伙子不小心碰到我，他马上就双手合十跟我说对不起用泰语说那态度搞得我都觉得不好意思了。所以我在印象中，泰国对任何人的很礼貌，脸上总是笑眯眯的能帮忙的事情很少拒绝。总的来说是笑脸相迎乐观自信。那么在你眼中的泰国人怎么样？欢迎评论区讨论一下。